老铁，包饭点了啊。这是啥玩意儿？带肠子的，捞它。哼，金钱肚，这玩意儿是香，雷霆阿爸，原创一喝一溜火，哎呀，雷霆嘎巴就这么个，老大，那倒是个香。老铁到饭点了，八二年大鸡头，老大，我没事，真香。抱头啊，安排上雷霆嘎巴就这么个，那叫一个美。老铁到饭点了啊，大羊脸搂上一搂，羊耳子，跟辣火放出来，就这么喝，马上吧，别这么高了。爬了十二，一喝一溜火，敬老铁，得劲儿。那叫一个香，蹲地铁了吗？老铁，到饭点了。八二年鸡头，让你喝这个茶了，兄弟。嗯，我从那网买那个嘛的猪肝子茶。我看看，我操，那边雷霆喇叭吃完之后，你得买那茶，那茶是68是58，买几袋就买一赠一。那叫一个美，鸡头配小酒。结果你看，百度上一看，我好干怎么啪下去了，底下有个那五管茶几分，有那个什么有那个。这叫比他弟弟早。老铁，到饭点了啊！八二年小鸡头，红油的，真香。那叫一个美，必须雷他一口。我好，46的，太辣了。那叫一个地道。老铁到饭点了啊，八二年鸡头大不大，雷子，嗯，给妞的，真香，雷霆阿爸就这么个，那是一个美，爆头，那叫一个地道。